4月7日22点29分，田亮通过微博晒森蝶游泳照，并称爷儿俩去游泳，刚下水，小学女生有点紧张，很自然的狗刨了一下下，听到爸爸要拍照，自动切换成蛙泳模式。在拍照方面，森蝶对自己还是很有要求的。照片中，森蝶穿着蓝色泳装，姿势优美，在水中尽情撒欢，也遗传老爸的好水性。此组照片曝光后，网友纷纷留言点赞，其中有网友称女汉子的性格，萝莉的心，我女神。也有网友称森蝶明明是一个可以靠颜值吃饭的美少女，却偏偏靠实力。更有网友称论基因的重要性。据悉，2008年4月15日出生的森蝶大名叫田雨橙，今年已经七岁了。在森林里。